接下来方子老师要介绍几率的定义。好，古典几率的定义，那是我假设样本空间 U， 它的个数有 n 个，那n 个元素，那它事件 A 呢，它有 k 个元素。那如果说这个样本空间里面，这句话很重要哈，每一个元素出现的机会都相同的话，每一个出现的机会都一样。好，每一个元素出现的机会都一样。那么事件 A 发生的几率怎么算呢？就是样本空间元素的个数分之 A 元素的个数，就 n 分之 k 啦 ，n 分之 k。好，举个例子可能比较清楚。来，投掷2颗均匀的骰子，那么问你说2颗骰子点数相同的几率有多少？好，那第一个我们就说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就是说，这2颗骰子它的样本空间，好，可能1，那它也是1，可能是1，然后另外一个是2，好，11、12一直到16，对不对？那21、22一直到26。31到36、41到46、51到56、61到66，所以呢，它的样本空间有多少？有几个啦？有几个？36，对不对？好，是这不管哪一种，它出现的几率都相同，好，都相同。好，那现在呢，问你说点数相同的，那点数相同有几种？这个点数相同的应该有6种，哪6种啊？就11、22、33、44、55、66，就只有6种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小题的答案呢，第一小题的答案，它这个点数相同的几率，好，所求啊，就等于全部样本空间36种会相等出现的机会相同的个数分之这个点数相同有6种，好，有6种，所以答案呢，我们约分的结果就是1/6，好，所以第一小题的答案就1/6啦。好，那第二小题呢？点数和是6的几率，好，点数和是6，当样本空间的个数还是36，点数和是6可能是什么？15啊。可能24啊，可能33啊，可能42啊，可能51啊，所以总共有5种，好，有5种，所以它要求的几率呢就是36/15，好，36/15，好，那这边老师要特别要跟同学强调一下，就是说，如果今天这里面有3颗橘色的球。跟1颗白色的球，那我问你，我们选出白色球的机会是多少？白色球的机会有多少？几分之几？1/4。好，同学注意看哦，我现在抽一颗球出来，它可能的情况只有2种，不是4种。一种就是白色的球，一种就是橘色的球。但是橘色球的出现几率有没有跟白色球出现几率相同？没有，没有相同。没有相同，那我们要怎么办呢？好，那你就把这个橘色球编成1、2、3，编成1、2、3。那橘1、橘2、橘3跟白色球现在被抽出来的机会有没有一样的？有。好，有的话，那你现在所有的情况你就用4颗球，然后你如果问白色球，那白色球它就是其中1个而已，所以它就1/4。如果我问你说，取出来是黄色的球，那黄色的球因为它可以有橘1、橘2、橘3，它会有3种情况，所以它的答案就会是3/4，这样懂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在这边要提醒同学，就是说你在算几率的时候，因为每一个元素出现的几率要相同，所以比较简单的想法就把每一个他说相同的球看成不同的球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
把每一个他说相同的球，你把它看成不同的球，哎，这样就是只有4个嘛。那白色就1/4，橘色就3/4，一下子你就算完了。这样了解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同样这边也是一样，这2颗均匀骰子你就当做这2颗骰子不一样。好，那你把它当做一样，就是要跟刚才这样，你要想办法说，哎，每一个出现的几率要相同的时候，你要把它当做骰子1、骰子2。那其实就把它直接看作不同的骰子，那它就会有前后之分。有前后之分，这个就会有36种情况。因为我们的元素个数出现的几率要相同，所以我们这边写的才会是36，好，才会是36。那这个也才会算15跟51不同，能懂吗？虽然它题目告诉你它是相同的骰子，均匀公正相同的骰子，但是你在算，你就把它当做不同，跟刚才这里一样，3颗相同的橘色球，但是你在算就把它当做不同，那很快就算出来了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